在全省非常著名的咖啡餐饮连锁店首度进驻基隆的小艇码头，店家提供无拘束的饮食空间以及快速方便好吃的各式餐点和饮料，再加上基隆店的位置好，可以欣赏基隆港风景，让台北的老顾客在基隆店一开幕就跟着来捧场。我现在新开的，我来大家吃啊，不我是拢咧台北的台北车站车头隔壁遐吃，我拢爱去经食较济，啊，讲五路嘛食，咖啡了，伊迄个咖啡，我五路咧食。哦。啊，最近安怎来遮食几摆啊？讲袂歹啦，啊，佫态度真好啊，查甫查个态度真好啦，吼、哦。啊，我就安尼 OK 啊，哈哈，拢好。啊，爱来看贵人讲好，爱看即贵人尊享佚佗啦，吼、哦。安尼安尼啦，伊个环境是真安尼真好势啊。规人这个环境做了真好势，嗯，啊，食物件的物件蛮好食，蛮袂歹食。台北来的老顾客对这家咖啡餐饮连锁店提供的服务和饮食赞不绝口，更对于这家在全省都相当著名的咖啡餐饮连锁店进驻基隆的第一家店，也是全省的第100家店，就选择在基隆火车站可以欣赏基隆港美景的小艇码头落脚，更让老顾客惊叹。其实不仅老顾客惊叹，由于店家精心装潢咖啡店内布置和摆设，再搭配各式各样清爽可口的美式早餐以及精致的德国猪脚等午餐，好吃的餐饮加上轻松无拘束的用餐环境，也吸引许多年轻人进来用餐。最主要是这边的气氛吧，然后还有沙发座椅啊，让我会觉得说在家里的感觉，然后还有整个是说外面还有一些海景，然后晚上的话可以看得到那个小港码头的风景，然后灯光也蛮漂亮的，气氛也不错。对啊，在这一带来说，因为旁边也蛮多咖啡厅的，但是以我们这边的话，我感觉比较像家里的感觉，而且气氛也都很好，然后餐点也都蛮精致的，对，然后口感也不错，对。店家强调，全天候营造干净、舒适、无拘束的饮食空间，并且提供快速、营养丰富的餐点，以及香醇好喝的咖啡在内等各式饮料，又加上基隆店独特拥有的基隆港美景，让客人悠闲快乐地享受用餐时刻，就是店家的服务理念。那欢迎大家，如果有空的话，可以来我们这边。我们这边提供无拘无束的饮食空间，也提供全天候的饮食文化。那我们也有超优质的餐饮。那在这边的话，可以欣赏到小港的夜空美景。在餐点的部分，我们有全天候提供我们的餐点，那有很多的餐点的种类可以让顾客来做选择。对，那在咖啡的部分，我们引进了意大利南进口的波特利豆，是我们一客独家代理的咖啡。为了确定基隆新开幕的第一家店是否达到总公司的要求，总公司的总监更是亲自带着朋友来用餐，同时督导所有的服务环节。不过从门庭若市、顾客络绎不绝的情况看来，基隆店确实受到欢迎。记者吴俊松采访报道。